他们的小王船准备到东港的外海。向到访游客仔细介绍作品理念，也能从影像中看见银王的历史沿革与故事。屏东县单镜头摄影协会去年参与东港银王季，捕捉到许多优秀作品及影像。由于现正值王船厂造船的空档时间，因此协会向东龙宫发起策展，希望透过一系列影像作品，让乡亲更深入了解在地文化。我们这个协会呢，会在这里办这个活动，是利用去年大概双十节到光复节呢，东港迎王的这个期间煞结束呢，就要等候到今年的差不多8、9月，才有这个搁再做王船的这个时间，这个空档。因为一般平常时，这个空档呢是将这个王船厂的铁门给关落来，但是阮这个协会呢，感觉讲真无彩。迎王拄啊煞，咱来当将咱迎王所翕的相，来甲做一个整理好一个一系列，再一处伫这个空档期间来甲呈现。不少返乡游子得知有这特别的展览，特别前往参观欣赏，强调感触特别深。即使银王期间人不在东港，但依旧可以从照片中看见文化传承的深意。现在工作都到外地去了，在嘉义。就是回来，就是再看一次这以前的照片，其实身体是觉得感受蛮深刻的，就是一种文化的传承，就是看到过去这东港银王的历史，就是觉得自己身为一个在地的青年，就是再回来就是有很深的感受，就觉得这个文化应该继续传承下去。这样，我们希望透过我们整个这个我们协会的这些。我们的人员所摄取的这些影像，能够把东龙宫我们的3年1科的银王的盛况，然后在我们的王船厂里面再来展现让大家一方面也是重温这个银王的盛况，一方面也希望说透过这个展览，能够把文化这样能够传承传扬开来，期盼透过银王影像展重温银王盛况，也能将文化传承并推广。目前屏东县单镜头摄影协会银王摄影展将从即日起陆续展出到月底，欢迎全国各地游客踊跃到访欣赏，透过影像探索珍贵无形文化资产，感受东港银王的历史沿革与魅力。记者卜一婷、张志豪采访报道。